要。咁呢個咧就係整體嘅發揮嘅分數。咁啊，其實全部都係非股的問題做了通報。在回答记者有关建筑装潢材料监管问题时，质监局新闻发言人表示，本市对建筑装潢材料的产品质量方面始终是在严格监管当中，每年都有专项监督检查，每个季度对建筑装潢材料的抽查次数也是最多的。去年包括我们今年对相关的建筑材料持续都是在进行相应的关注，作为专项监督抽查的一些内容。那么这一块应该是在管理范围当中，来监管范围当中，也有相应的标准在支撑着我们这些监管。此外，发布会还公布了11月7日松江区一企业征压覆盖飞出撞击地铁9号线桥墩事故的调查结论。经查明，这起事故的直接原因是由于当班操作人员违反操作规程所引发的，在没有确认覆盖是否完全关紧和闭合，就向炉内加注蒸汽。他自己认为他这个能够已经把它盖住了，加压了，一加压以后到了一定压力以后就打出去了，所以就造成了这样的事故。质监部门表示，将根据事故原因认定有关人员责任，依法严处。东方卫视记者沈倩上海报道。一年一度的理财博览会啊，昨天在展览中心开幕了，第一天就迎来了7万多名参观者，创下了历届之最。在当前物价上涨较快的背景之下呢，如何通过理财来有效的抵御通胀，是市民百姓都关心的问题。今年的理财博览会黄金展台的风头盖过了银行理财产品、保险和基金公司，不仅展台数量比去年翻了3倍，前来咨询的顾客也是络绎不绝。买涨不买跌吗？说高